头发贴头皮怎么弄蓬松？头发贴头皮怎么弄蓬松？一、打毛头发，分好发缝，在发缝两边分出两份发片，固定好。在剩余头发中取出若干份发片，用梳子倒梳发根，打毛头发。放下固定的发片，盖住打毛的发根，整理一下头发就可以了。二、吹头发，低头，倒着把头发根吹至半干，把左边的头发拨到右边，向右吹，右边的头发同理，把头发向后拨，吹发机调到冷风档，再吹一遍。三、正确使用护发产品，使用护发素、发膜等护发产品时，最好只抹在发尾处，不要抹到靠发根处，容易加重塌发的情况。四、选择合适的发型，头发太长也会往下坠，造成贴头皮的情况。短发、中长发要比长发变得更蓬松。